小朋友们好，今天小汽车们来到了火车站，小汽车开始寻找自己的车位。今天我们来认识车辆和颜色吧。这时候火车开过来了，它是来接小汽车的。Red fire engine. 红色消防车。遇到火灾记得拨打119火警电话哦。那么我们继续吧。Green garbage truck. 绿色垃圾车，垃圾车负责清运城市里的垃圾，我们可别乱扔垃圾哦。Black police car. 黑色警车，我们遇到困难或危险，可以拨打110电话救助哦。White ambulance. 白色救护车，遇到有人员受伤，我们可以拨打120电话求助哦。Yellow school bus. 黄色校车，它是负责接送小朋友上学放学的车辆。Blue truck. 蓝色卡车，卡车是用来运输货物的车辆，小朋友们知道吗？ Purple car. 紫色小汽车，小汽车是我们家庭生活中的重要出行工具。随着人们的生活水平提高，小汽车已经是日常生活中常见的车辆了。Brown pickup truck. 棕色皮卡车，皮卡拥有良好的载货能力，相比于普通轿车，皮卡的货箱可以装更多的货物。Orange bus. 橙色的客车，客车通常用于载运乘客及其随身物品的交通车辆。Pink ice cream truck. 粉色的雪糕车，雪糕车是一种流动的商店，专门售卖冰淇淋和其他冷饮。今天的动画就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